男孩头破血流死在女孩面前。事故现场只有女孩一人，镇上的人都说是女孩扭断了男孩的脖子。随后女孩便被镇长送出了小镇，在外面的寄宿学校自生自灭。殊不知一场血淋淋的复仇即将来到小镇。这个女孩叫凯特，她是人们口中的杀人犯。逃离了寄宿学校的她辗转去到了各个国家。在巴黎，她成为了知名的服装设计师。就在这个晚上，她放弃了美好前程，回到了小镇。凯特把谋杀的事情忘得一干二净，一筹莫展的自从儿子去世后，他就患上了精神疾病，连门都不敢出。另一边，凯特因为高超的技术收获了警长的青睐。别看警长外表是个硬汉，实则是有一装皮的小公主，喜欢漂亮的衣服裙子。他在凯特面前真实的做自己，也把当年对凯特的愧疚坦白出来。镇长以一装皮威胁他，如果不把凯特送走，那么他就会失业。除了友谊，凯特也收获了爱情。胡子哥年轻帅气，在凯特离开的这些年，都是他跟他的傻弟弟在照顾凯特母亲。